放电影呢，我去喊二狗去。二狗，哎，二狗怎么不在家？看去没去小卖部。哎，老板，你今天看见二狗了吗？二狗啊，没看见啊，你找他有事啊？大字不放电影呢，我找他去看电影。放电影呢？放的啥片子啊？一会儿我也去看去。不知道，可能是白毛大侠吧。老板，再给我拿斑马肉，给你斑马肉，一共四毛了，还要别的吗？有点辣，先记账。这电影马上开始了，走了。这单都敢喝健力宝了，小卖部开张了。